这是一个看脸的时代不假，好看面容的优秀线以上，让观众感到舒服且自然的演绎才是看家本领。哭戏不容易，也是比较能看出演员功力的戏码，小到红了眼圈，再到一行热泪，接着是泪流满面，这些都是最直白的视觉效果，也是最简单的层次感。但是当情感积累到一定的爆发点后，演员的演绎就有了不同的选择。 有的是悲痛欲绝时的歇斯底里，有的是眼泪纵横却在狂笑不止，有的是生无可恋的破碎绝望。作为普通观众，当你能感受到这些不同表达中不同的情绪，在我认为就是哭出了层次感。你赞同吗？最好的例子就是肖战老师魏无羡的两场哭戏，陈情令魏无羡两次落泪，足见肖战哭戏的层次感。01，不夜天绝望的泪。 魏无羡徒手捏断了那个刺杀师姐的修士的脖颈，陈情奏起，鬼魅横行。他有什么可被图谋？无非是手中制胜的法宝。最后的最后，他倒是想看看世人贪婪的嘴脸。利益面前，谁没在背后捅刀？谁没踩着枯骨登高？心中有说不出的绝望，只觉得眼前这既真实又荒唐的众生相，丑陋也廉价。 金光瑶承认了设计陷害魏无羡，可原因不过是拯救自己的卑微，成全内心的贪婪。魏无羡久违的平静被打破了，顿感冤屈何不值。金光瑶滔滔不绝的诡辩，将魏无羡的侠肝义胆放浪不羁当武器，指责他到处得罪人。魏无羡不甘的眼泪和讥讽的笑容同时上线，只是这一次像听了一个荒诞故事。 电视剧《陈情令》是由小说《魔道祖师》改编而来，然而在剧情上还是有很大的区别的。比如在小说里，魏无羡是掉入悬崖而死；在电视剧中，是修轨道被反噬而死。作为资深道友和令粉，我自己看过5遍电视剧《陈情令》，也专门买了原著《魔道祖师》实体书来收藏。